他就是不想要接受治疗，他的意思是说他不想去开刀啦。然后我们就建议他说，你可以吃个地瓜叶，就他癌症指数居然下降很多，对，本来胎儿蛋白到4000多，后来到恢复正常。现在追踪起来还真的看起来，似乎没有复发的迹象。这太神了吧？对，如果是以抗癌来说的话，我们就说十字花科都不错，就花椰菜啊，像芝麻叶啦这些都不错，然后小白菜啊这些其实蔬菜其实都不错。像我自己蛮喜欢吃那个青花笋，对，青花笋的就是刚长出来的，青花笋刚长出来的苗，其实它的抗癌成分最高。随着医学跟检测设备的一个进步，我们现在都知道，癌症现在已经不是绝症了。如果你可以早期发现，你可以早期治疗，这个癌症可以跟你和平相处非常非常长的一段时间。但现在麻烦在于说，很多的癌症它是没有征兆的，它不会让你痛，不会让你不舒服，甚至你让你的生活一切的如常。所以，当你发现你的身体有不适，当你发现你状况不对的时候，你可能已经为时已晚，而可能已经到了癌症的末期。就像前经济部长郭志辉，他下台的原因，大家以为就是说他不胜任，或者是说他不喜欢官场的生活。后来听他讲才知道说，原来他脸上已经开始有一点点的蜡黄，他开始有点黄疸的一个征兆。所以呢，赖清德总统就说你要不要去做个检查？他是因为做了检查，他才知道说原来他有胆管癌。还有胆管癌，这个之前是没有任何症状，也没有任何不适的。因为检查，所以他早期发现，他早期治疗出了以后，现在他可以过他正常的生活。那大家更恐惧的是，以前我们知道说肝癌你不会有感觉，我们知道胰脏癌现在的癌王，胰脏癌你很难侦测，你也不会有痛感，发现的时候已经太晚了，就没有想到现在竟然还有一个胆管癌。那胆管癌到底是什么东西？我们的身体里面到底有哪些的这癌症？你事前一点征兆都没有。当你发现的时候，已经为时已晚。那如果面对这样的状况，那我们该怎么办？我们要定期检查吗？可定期检查，我们到底该做什么？那很多人讲说，你不要做过度的检查，过度检查对你也不好。那所以这种两者之间，我要怎么取舍？我要怎么好好的来照顾我自己的身体呢？所以在今天，我们特别请了非常有名的肝胆肠胃科的这个医师钱正弘钱医师来跟我们一起讨论。钱医师你好。你好，宝杰哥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钱医师。今天我们要讲的，本来我们的郭志辉部长下台，因为当时他会有一些干戈，因为他不适应嘛，因为本来是一个大老板，当了这个经济部长，他觉得你好像不太适合官场，所以他下台大家也不觉得奇怪。可他下台之后呢，他就讲搞了半天他是有胆管癌，然后呢胆管癌我们今天看了资料，我跟我资料还是知道说很多我以为胆管跟肝是分开的，就搞了半天胆很多部分是放他的血管是跟肝结合在一起的，所以它跟肝一样。我们知道肝是一个沉默的器官，对，他平常不会跟你这个所谓的抱怨，也不会有任何的争执，他就默默的工作，等到你发现不对劲的时候，已经为时已晚了。对，所以胆管癌也是这样的状况，它跟肝癌、它跟胰脏癌、它跟这个状况都是等你发现不对的时候，都为时已晚。对，我们在临床上，我们只要看到病人黄疸，其实就心里就凉了半截，就是这是一个很不好的征兆。黄疸就是皮肤变黄了。那大概我们简单讲了3个原因啊。第一个是肝脏本身自己会出了问题，对，就急性肝衰竭，肝脏坏掉了，好，这也是大问题。所以脸色蜡黄就是一个大问题，好，这是一个征兆。那除非是说很简单的结石啊，胆结石塞住，这比较良性，很容易处理，这个可能会造成黄疸，但是通常会伴随着疼痛，反而是那种不会痛的黄疸才可怕。就是说，你的皮肤慢慢变黄，可是你自己没有特别觉得不舒服，这种最危险。对，因为这种通常是暗示着有癌症出现。那什么癌症？像胆管癌跟胰脏癌，这个都是会黄疸，都会脸色蜡黄，都会黄疸。那我脸色蜡黄，有人讲说我脸色蜡黄，当然讲有时候脸面青顺顺那种是一种，还是说有人讲说我的眼白开始黄，那个更是一个征兆。那眼白是一个黄的征兆，没有错，就是我们的变黄，对，那巩膜变黄。那主要是说我们的胆汁事实上从我们的肝脏会从肠子排出体外。好，那如果你的胆管有阻塞的时候，胆汁排不出去的时候，对，皮肤会变黄，对，而且皮肤会痒，身体会觉得很痒，会开始痒，它是手掌跟脚底会觉得痒，所以有些这2个地方会痒的时候，其实也是一个症状。手底痒、脚底痒，就代表你的肝你的胆出问题了，对，它整个胆汁排出的系统有出问题。那我们说胆管癌会黄疸，很多都是肝外的胆管癌。对，因为我们的胆管大概有分在肝脏的里面，因为我们的肝脏是分泌胆汁嘛。那我们这些胆管有点像是它的
排水系统一样，就把这些胆管、把这些胆汁收集起来，汇总起来到总胆管。然后这个总胆管大概7公分到10公分左右，它这个小小一个管子呢，它会连到12指肠。那把这个胆汁排到12指肠，那如果这个胆管有长癌症的时候呢，就叫做胆管癌。对，所以它就排不出去了。胆汁只要排不出去，你就开始蜡黄，开始皮肤痒，开始有些不舒服。那我看了这个状况才知道说，哦，我本来以为胆是胆，肝是肝，然后呢，胆是胆，肝是肝，那个没有关系。结果我发现说，原来我现在很多胆管里面的是包覆在肝脏里面，肝脏分泌胆汁，透过这些胆管进到了这个胆囊里面。所以我的胆原来跟我的肝一样，对，没事的时候都是一个沉默的器官。对，我们的肝脏里面的胆管长癌症，我们叫做肝内胆管癌，它也是不痛不没有感觉，而且它不会黄疸，因为肝脏里面那个地方还不会，真正会黄疸是我们说肝外的胆管，就是胃旁边那个，胃旁边。那但是这一个就麻烦在于这一段的胆管呢，它是埋在我们的胰脏里面。它在我们的12指肠的旁边，对，有时候我们检查的时候，这个叫死角，叫盲区。你说我照超音波的时候，超音波这个地方看不太清楚，就是这个地方看不清，所以这个地方长癌症很不容易发现，所以都比较严重的时候才发现。那我们说我们肝脏里面的是相对比较容易看得到，因为在肝脏里面超音波扫描跟肝癌一样嘛，你真的是有定期在追踪。像我记得部长他是一个 B 型肝炎患者，是假设他是有定期的半年做一次超音波，他如果肝内有肿瘤，其实发现得出来，这就找得到。但是他如果是在我们的外面的肝外的胆管呢长癌症，有时候你定期做超音波还不见得看得到。所以我的肝内胆管炎，我在做肝的超音波的时候，我就会发现那里有肿瘤了。对，对。那所以有时候我们是抽血啦，或者是个人的症状，对，比如说皮肤变黄啦，或者是抽血你发现说，胆色素上升，还有一些胆管相关的指数或癌症指数上升，你才发现说，好像胆管出了一些问题，对啊，这时候你才去进一步去做一些更精密的检查，比如说电脑断层啊、核磁共振，才知道说，原来胆管有病变。是好，那你刚刚讲的这样，我让人家更害怕了。如果我今天是肝内的胆管炎，我定期去做超音波的肝的检查，我还可以找得到，还比较容易找到。对。可是我如果是在胃旁边、12指旁边的那个肝外胆管，你说那是一个死角。对。那我如果死角，我该做超音波我也做了，我该这个自己注意自己的身体也注意到啦。对。可是我怎么办？我要怎么去抓到我的肝外胆管的问题呢？肝外胆管问题，你自己能注意到，就是第一个很简单是小便啦。我们说除了我们刚才皮肤变黄之外呢，小便的颜色变深，我们说茶色尿。或者是灰白便，就是大便颜色变比较浅色、比较白，那这个也是胆管癌的一个征兆。尿变深，粪便变白，对，变浅，因为我们粪便的颜色事实上是胆汁造成染色出来的。如果你没有了胆汁的话，它其实比较偏白，就浅变白色。所以每天排便看一下，小便的时候看，小便是最简单，对，因为它是一个最早的一个征兆。它皮肤还没黄之前，小便就开始颜色变茶色，变茶色。那小便为什么会变茶色？那就是因为我们的胆汁也是从小便排出，因为它这个路径已经阻塞了，没有了，不通了，它从小便排。对，那所以小便颜色变深，我那个茶色是我的胆汁，对，它的颜色。那所以说这个比较容易判断嘛，你不可能一直在抽血啊。所以如果你尤其是高危险群，对，就是我们要先知道说，哪些人比较容易胆管癌嘛。对，那所以如果你是高危险群，要特别小心。那怎样的是高危险群呢？刚才提到说 B 型肝炎、C 型肝炎会因为它大家知道跟肝癌有关，其实也会增加胆管癌的风险。当然喝酒啊、抽烟这个当然是会，喝酒、抽烟都会。那说含糖饮料也会常常喝甜食，有时候是增加2倍的几率，太为难人了。对，太难为难。不过还有一个我最近看到的一个，就是我们在看那个，他说叫做有毒物质，因为我们这个胆汁是排一些有毒的物质嘛，所以如果你会接触到一些化学颜料，或者是说一些农药，然后也会。那还有一个我觉得现代人最要注意的就是碳粉。碳粉就是我们说影印机的碳粉，对，碳粉呢，其实我自己很有感，因为我们平常在工作在办公室，其实旁边有一个印表机，对，它常常会有那个风出来，其实它闻到的味道其实是碳粉，对，有时候你在办公说，我没有在撒农药，可是你会闻碳粉，对，那碳粉长期下来，这是每天的每天这样子吸入进去，它会增加这个肝脏的代谢的负担嘛，它算有毒的物质嘛，这个其实也会增加胆管癌的风险。所以连这个都会，所以我的环境物质、环境毒素也非常严重。对，好，那我们刚才讲的，郭部长是说他有 B 型肝炎，你刚才讲 B 型肝炎也是这个所谓的胆管炎或者是肝癌的这个非常重要的这个并发的原因。对，可是我觉得 B 型肝炎台湾已经不是处理很久了吗？那我觉得台湾人现在也很多有 B 型肝炎。对，那我有 B 型肝炎，难道我就
我要怎么办呢？我永远要活在那个非常紧张的这个氛围内吗？我要怎么去处理这些事情呢？B 型肝炎带原者呢，它有分成病毒量高跟低的。那大致上会生病的还是病毒量高的。那病毒量高低是靠抽血。抽血你可以去验你的病毒量是不是高，高的话有这些疾病你可以吃药去控制，如果低的话你就和平共存嘛，就比较不用那么担心。对，所以它在医疗上面还是有一些它的处置的原则啊。好，那前一次我们刚刚讲说，其实现在癌症已经不是一个绝症，只要你早期发现、早期治疗，你大概都可以跟它和平共处。那碰到这个东西，你怎么建议我们说，我是不是一年要去做检查一次，或者抽血一次？可是我又看到有一本书叫《超预期寿命》，那个人又跟我讲，那个医生又讲说，你1年1次根本就来不及，因为你中间有非常多的空窗期，那你最好有一些更先进的这种所谓的侦测方式。那对一般人来讲，那我到底要，比如说我健检我也做了，我该怎么去健检？我该怎么我多少时间去抽血？我该多少时间去做我超音波的检查？甚至我该多少时间我要去做 MRI 或者我要做电脑断层？我觉得看个人的那个危险的程度，对，那而且如果是针对这个肝胆方面的疾病呢，大概癌症标记这2个一定要抽的。癌症标记，胎儿蛋白是跟肝癌有关，那个胆管癌跟胰脏癌叫 CA199，对，这个是癌症标记叫 CA199。那这个不管胰脏癌大家都很怕嘛，然后胆管癌就也是 CA199，就这2个你应该要抽。对这也许是半年1年抽一次，就是说半年1年抽一次。对，尤其是我们一些像 B 肝患者啦，有脂肪肝的啦，担心有肝癌的啦，那甚至有胆结石的人。因为我们胆结石也会增加胰脏癌、胆管癌的风险。你吓到我了。有胆结石的人，因为他有胆结石，它容易造成胆管的慢性发炎嘛，所以它也是一个致癌的原因。所以有这些危险的人呢，他可以定期的至少抽血嘛。对，抽血你看看有没有癌症发生的可能。因为我的胆管是这样被形容说有很多小石头，有很多小星星的那样的一个存在。那个东西就是说，如果这样的话，那我把胆管切掉，是不是就不会有问题？因为很多人就胆囊可以把胆囊切掉，我就把胆切掉嘞。把胆切掉会好一点，就是至少不会胆囊癌啊。但是我们切有一个原则，就是说你的石头要大于3公分以上再切啊。对，如果小的石头还没有说都会到癌症啊，没有那么可怕啊。就是说如果有症状，然后你的石头，尤其是如果胆管有石头，倒是要考虑开刀，因为胆管里面有石头，就增加癌症的几率就很高了。那我就说，如果我知道很多人是没有胆的人。就是油吃太多了，对，那油吃太多了没有胆的话，那我拿掉以后，我是不是就不用担心我的胆管炎？但其实也不是那还没有不是一劳永逸对，因为有胆结石的人，因为我们很多去开胆囊都是因为有胆结石，对，那胆结石的人有1/10%，大概有1成的人他会合并胆管又在结石。就是我们这个细细的管子，我们说10公分左右，里面还会有石头在形成，是，所以说它还是要继续的追踪。所以不是以为说有些人说我把胆切掉了我就不用再担心这个事情了。其实对，因为你本来就是因为饮食有问题，你才会结石嘛。对，那你虽然把胆囊切掉，你的饮食没有改变，你胆管还可以再结石啊。是，对，所以这个结石是跟饮食有关的。那我的怎样的饮食会让我这个胆管会结石？其实高油脂的饮食，高油脂，因为这个很多结石是跟胆固醇有关。如果你常吃油炸的啦，然后热量食物比较高的啊，它就容易结石。是跟油有关，跟油有关，对。你就像人讲的，你爱甲控吧，爱甲沙餐。你说这个东西，你这个胆管结石的几率就比较高。对，而且有的时候是跟你3餐不定时有关。很多有胆结石的人都是没吃早餐的。就你不吃早餐的，或者做什么168的断食的，对，胆结石的几率就会增加。为什么？因为我们胆囊的收缩跟胆管胆汁排出是跟你有进食才会收缩。对，你就长时间不吃东西，不进食就没有收缩，那它就淤积嘛。对，就是里面的胆汁就比较容易结晶，然后产生石头。是。好，那讲到肝的，当然就提到了脂肪肝。那脂肪肝我有听到很多人觉得有的意思说，不用担心了，那个是轻度脂肪肝啦，或者就算中度，小心一点就好了。可是有的医生跟我说，不对你有脂肪肝那是一个征兆。对，你有脂肪肝就代表你其他地方的脂肪已经真的开始多了，所以你一定要小心，你一定要让你的脂肪不能有脂肪肝，就把我给吓死了。那到底脂肪肝有多严重？我到底能不能容许自己有轻度脂肪肝嘞？我想容许轻度脂肪肝，它还有一个前提，就是你肝脏不能发炎。就是比如说我们抽健康检查，还有验 GOT、GPT， 那如果那个肝指数正常，你大概还可以不用那么担心，有一点轻度脂肪肝，那这个身体呢还算是可以和平共存。但是如果你的肝指数上升，那就不一样了，那代表说这个脂肪已经造成你肝脏的发炎了。那这样慢性的肝脏发炎，很多疾病就会出现。不要说谈很远，好像癌症啊，其实比较年轻的人，50、60岁的人。譬如说他20、30岁的时候就有脂肪肝，
等到他40岁以后得到心血管疾病的风险是增加的就有脂肪肝的人，其实身体会产生一个慢性的发炎，他血管也会发炎，然后心脏的话比较容易心肌梗塞，甚至中风的几率也会增加。我就算是轻度脂肪肝，对，也会让我的肝脏发炎的几率比正常人来的还要的会比较高啦。有脂肪在，因为肝脏，因为我们出生的时候没有脂肪嘛，对啊，你大概都是平常，其实大部分的我们台湾人都是饮料喝比较多啦。对，其实因为我们饮料喝多是从中学就开始然后尤其是现在那个含肥胖的人增加，有脂肪肝的人比例增加，那他们去测，有时候肝指数其实就轻微的上升，很多有些国中生、国小生，甚至肝指数都已经超标了。好，它就是会发炎啊。这个发炎其实，因为我们肝脏是解毒的器官嘛，这个你自己在解毒的器官都在发炎了，对，那当然身体很多免疫力会受到影响，那当然癌细胞就容易产生。而且前一次你提到过一个说，其实脂肪肝是第一个哨兵，就是第一个征兆。对，也就是你未来你可能有糖尿病啊，或者你今天有三高，或者你有很多东西，其实脂肪肝都是第一个跑出来的现象。所以我只要把我脂肪肝先消灭掉，我后面很多的这种所谓的这个慢性疾病啦，这个所谓的代谢的问题啦，都可以慢慢解决掉。对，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我们的肝脏呢，这个有时候去抽血检查、健康检查，很多年轻人最先出问题的就是 GOT、GPT 肝功能异常。也许他还没有血糖啦，也没有那个血压的问题，但是就开始有脂肪肝。可是有脂肪肝之后，就会让我们胰岛素阻抗会增加，未来得到糖尿病的几率是高很多，会高很多。所以说你已经知道自己有脂肪肝，你就其实要努力去运动啦，或者是饮食的控制啊，把这个脂肪减少，免得以后其他疾病会陆续出现。那我要把脂肪肝消灭掉，我是运动还是饮食还是同时？其实同时而且你的观念要对，就是说脂肪肝的人其实就是主要是跟什么有关？跟甜食跟淀粉有关。甜食跟淀粉，有些人会觉得说，好像跟油有关，跟脂肪有关。因为你叫脂肪肝嘛，我是不是肥肉吃太多？是淀粉，是白饭吃太多。白饭吃太多，是淀粉吃太多，然后才会脂肪肝。所以这个尤其是像我们常常就是面包吃的比较多。我自己觉得啦，我自己觉得说我们国人的面包，尤其我们台式的面包，对，好吃，我也承认好吃，就是有限的，又甜，对。因为我们从小学开始讲，像日本人的脂肪肝还是比较少他还是比较瘦的国家。你看他的小学、中学生，他怎么在家吃早餐？他吃完早餐才去上学。对，那他吃的东西就比较原型的食物，有时候是一些纳豆啦、味噌汤啦、白饭啦。那我们台湾的小学生很多都是出门就买个面包吃，买面包特别是红豆面包，而且配奶茶，他们是配鲜奶，然后每天喝鲜奶，我们配奶茶。对啊，有时候甚至吃油条啊、烧饼啊，这当然都是高油脂的食物。那这个都会让你的脂肪肝变增加。对，那你曾经碰过说几岁多年轻？现在这种脂肪肝是不是越来越年轻，或者是怎样的一个现象？越来越年轻，对，其实小学生就有肥胖有脂肪肝，小学就有了。你碰过小学生的，或者是国一国二，因为他们就是说入学会抽血检查，那就会来就检查起来，有时候就检查就中度脂肪肝。对，我看过一个比较特别的，就是他在30多岁的时候，因为有时候我们说脂肪肝，你说好啦，就这样脂肪肝就比较胖一点会怎样？其实到后来会肝硬化，会走到肝硬化的路径，而且这个时间呢，比我们想象中来得短。对，我们大概14年。像我一个病人，他差不多30多岁的时候呢，来看的时候，40几岁就有了。30，他到40几岁的时候，就是肝脏已经到脂肪肝，已经引起肝硬化，然后后来是换肝。对，所以差不多10几年的时间呢，他的从中度的脂肪肝就会进展到肝硬化。对，这是可能会发生的。简医生，你今天帮我们带来这个图，这就是看到说，如果你有脂肪肝的话，你加变黑，你是没有办法看到那个清晰的血管，而且旁边那个东西是，他100岁了，肝脏还是正常的。100岁正常。你右边那个是100岁的，我右边这个是100岁，我再做个对比，它是什么叫左边是28岁，28岁，右边是100岁，100岁，对。那左边28岁的，他已经脂肪肝了，脂肪肝，血肝。对，你看他肝脏下面其实黑黑的。有没有箭头指的地方，其实黑黑的比较不太明显。对。那其实我们右边的是100岁，他已经到100岁了，而且他其实肝脏里面的血管看得很清楚。它是因为没有脂肪的关系呢，肝脏的纹理看得很清楚。对。那一旦肝脏有脂肪，是整个肝脏里面都有脂肪等于说你包了一层油脂，里面就看不到。对，里面的话，它的血管就可能因为油脂的关系呢，变得比较模糊，看不太清楚。所以这一位病患的是28岁，他只是肝脏已经有脂肪了。所以你其实好好保养我们的肝脏，其实可以用到100岁。100岁都可以很好的。所以这个100岁的这个老先生是吧？然后他还是非常健康吗？
很健康啊，很健康。他其实是一个渔夫啦，一个渔夫对。不过他是年轻的时候长期吃鱼啦，但是他现在都吃卤肉饭了。吃卤肉饭，因为他说他鱼吃太多了。OK， 他已经100岁，他已经不太 care 了。反正年轻存的身体本事够了。对，他现在年纪大了，可以吃卤肉饭了。对。好，那刚刚谈就是说，这个肝脏就讲的，你的脂肪肝是跟你的糖、淀粉有关系。那我们之前讲的，现在很多都跟手摇饮有关系。那手摇饮的时候，我就想说，那我就吃无糖嘛，我吃无糖总可以吧？可是我们看到台大公卫最近又发表一篇文章，是说，哦，没有哦，你以为的无糖的手摇饮或无糖的饮料，其实它含糖的比例也非常的高。有时候在馅料，你说珍珠就很甜哦，对，有时候你无糖，但是无糖珍奶，对，但是珍珠很甜。然后这里面的什么蒟蒻，或者是里面的 QQ 啊什么的，里面的一些馅料，其实或绿豆、红豆，其实它还是甜的。对，所以我觉得这还是要整体的标示啦。其实我们新加坡做的很好，你知道吗？新加坡它有标示手摇饮哦，它有分 A、B、C、D 4个等级，你的含糖它要标示出来。就你现在做出来，你这个是 C 级的还是 A 级的？如果是大家自己可以看嘛，就说你到底整体起来是多的含糖是多少？所以它的含糖不是说我们的含糖就是你有没有放糖浆，对，就是我没有放糖浆就是无糖，我放了糖浆就是全糖或者放一半的。可是你要去算的话，就是里面所有的配料、所有的内馅里面的含糖的成分，那都可以算得出来吗？算得出来啊，对啊，像你其实法规上也可以强制规定啊，对，因为毕竟为了国人健康嘛，所以我就说，新加坡他们其实就是从手摇饮下手，所以他们就标示出来啊，大家就会选择，就说啊，原来我平常喝的这一杯原来是这么甜，我自己不知道。对，好，那你现在碰到了很多东西，真的是跟手摇饮现在喝糖的那种差别真的很大嘛？就跟一小孩子喝手摇饮不喝手摇饮，或者是说他手摇饮喝多少，对他的身体的影响真的很大吗？对，主要是有些研究出来的，不管国内外都有啊，比如说像什么胰脏癌啊、大肠癌，像大肠息肉就好了。很多人就说，不抽烟啊，不喝酒，很多年轻的时候就有长息肉。这个研究也是认为是我们在青春期的时候喝手摇饮有关。在青春期的时候吃到甜食，后续则得到大肠息肉或者是胰脏癌的风险都比较高。是，所以为什么这2个疾病有年轻化的现象？对，其实很多疾病其实慢慢发生率在下降哦。可是大肠癌跟胰脏癌是在上升哦。是，尤其是我们比较年轻的人，大肠癌的几率在增加。对，那跟在他比较年轻，在青春期的时候喝手摇饮有关。那好，那我想说。可是很多人还是喜欢喝糖啊，还是要那个，那我不吃糖，我吃代糖可以吧？代糖啊，代糖它是没有热量，但是它有它的健康问题。对，代糖容易胀气，它有容易胀气。其实有些人吃口香糖，它没有什么糖分，可是吃一吃会容易胀气啊，就是肚子会，而且它会这些代糖其实会改变我们肠道的菌相。而且它好像是短期的欺骗你的大脑，你有一个甜味，然后但是你身体其实又需要热量，但是它大脑就会觉得有点错乱，就是整个胰岛素的分泌，它会因为你长期使用代糖而发生混乱。对啊，另外我们的肠道菌也会因此而改变，所以使用代糖更糟糕，其实还是不太好。对，只是说大家不知道什么东西是代糖，就你觉得我们简单讲好了，就是比如说你这个饮料上面写一个0卡、低卡，可是你喝起来又是甜甜的，那就是代糖。对啊，或者是说，譬如说他是说，它是减糖，减糖里面讲说，这个乳酸饮料，像我们很多乳酸饮料其实很酸，一定要加糖啦。但是它又可以减糖，喝起来口感又不错，其实也是用代糖。对，所以代糖重要就是它没有热量，你感觉上你不会变胖，你不会，这个等于说体重不会增加，但事实上对你身体的负担其实是在增加。对，是的。好，那另外就是有人讲说，很多是泡芙人，就其实我们早讲。很多，如果你这种喝糖，或者是你这个不动，然后呢，你就身体就软软的，就像泡芙那种的身体，是您看过里面是相对比较糟糕的吗？它通常我们亚洲人特别明显，我们有一种就是你的不胖的人，不胖，但是你有脂肪肝，不胖，你身体不胖，但是有脂肪肝，有一层的人这样，就是我的体重我们看起来，身材是正常的，没有肥胖，可是超音波照起来，我们的内脏是脂肪是增加的，对，里面是软软的啊，我们的肝脏里面的脂肪这个跟基因有关。我们亚洲人特别有一些基因的代谢的异常，这是代谢出了问题。就是你的肝脏应该不要囤积这么多脂肪，但是它就是囤积这么多脂肪。那这样子的人，他其实比较不自觉自己的肝脏出了问题，他反而后续心血管疾病的几率又比别人高，肝脏出问的几率也比别人高。是，所以你不要说只是一个指标，你觉得你瘦瘦的，你不胖，然后你肚子也不大，你不用紧张。可是你知道，你外表看起来正常，可是你的内脏的脂肪如果是被侦测到，而且是高的话，
你反而比一般的胖子更危险吗？更危险，对，因为比一个因为你的基因出了问题。那它所以代表说你的代谢上有问题。对，那这个时候你去量体重的时候，你说你还是要测一下，你要关心一下我的内脏脂肪是多少。对，好，那另外就是你也常常会去告诉他，那我该怎么办？我该怎么治疗？你就特别建议说，我可以吃地瓜叶。而且我听过你一个讲法，说你有一个80岁的病人本来有这个癌症的问题，肝癌的问题，结果吃地瓜叶就好了。所以吃是一个很重要的这个处理的方式。对，吃的话，我们抗癌其实以治疗上来是应该是要手术啦、药物，那才是主要的。但是我们这些饮食啊，像蔬菜啊、地瓜叶这些，我认为它比较像食粮，就打仗要粮草。对，你有粮草，你大概比较好，容易抗癌。那因为这些有些食物呢，这些蔬菜呢，它本身自己有一些抗发炎的、抗癌的一些效果。尤其像地瓜叶，我是比较推崇。因为我很推地瓜叶，我就推地瓜叶，对，因为其实也有医学文献是说它有某些抗癌的成分，对，它实际上它多酚的含量高它的黄酮素，黄酮也特别多，那一些微量元素也多，所以它长期吃下来，它第一个它有几个好处啦，就是说它血糖比较容易降低，比较对于糖尿病可以改善，吃血糖还可以这样对，吃地瓜叶的话，血糖也吃地瓜叶还可以控制血糖，还可以控制血糖另外抗发炎有，那抗癌对很多癌症有。那主要它里面会有一些我们叫生态里面它有一些可以使得我们一些透过粒线体的凋亡，然后达到抗癌的效果。所以我就是之前刚好门诊有一些病患，他年纪比较大，那其实在疫情期间他就是不想要接受治疗，他的意思是说他不想去开刀啦。然后我们就建议他说，你可以吃个地瓜叶，就他癌症指数居然下降很多，对，本来胎儿蛋白到4000多，后来到恢复正常。现在追踪起来还真的看起来似乎没有复发的迹象，这太神了吧？对，很少见。对，那他的吃法是大概每天吃一把。那时候比较他病情比较严重的时候，他是每天都吃一把地瓜叶，而且自己种嘛，他邻居在种嘛。他觉得这其实也很方便，所以说以蔬菜来说，我觉得地瓜叶算好蔬菜。对，那有人讲说那个地瓜叶，你特别提到说做法其实很重要，用吹、用注尾，还是用菜。这个都是这个效果会不一样。对，因为有人做很科学，因为我们这些地瓜叶，它的抗癌效果或者是抗发炎效果来自于多酚里面的分类。那这个如果你是我们说用沙，比如说你用汆烫的在水里面，其实我们去吃小吃店都是这样，都要用沙呀。对啊，但如果它时间短，其实还可以啦。但是放的时间太长，你会发现其实那些多酚会溶解在水里面。就等它最好的东西都溶解掉，就溶解掉了。对，除非你把那个汤也喝下去啊。真的有人他那个就有些人家里自己种蔬菜他真的是用烫的，但是他连汤喝，这个可能还是营养还可以保留住，这样可以保留住，但是如果你只是就是你用烫的话，其实就是比较可惜。然后它最理想是用蒸的，用蒸的用吹，对，它的就是要吹个3分钟左右，然后它的里面的多酚的成分反而还可以增加4倍4.5倍，我记得用真的还可以增加多酚，对，因为它这个热能会让它的这个有些比较多酚容易溶解出来，身体比较好吸收，所以其次才是用炒的，炒的还比这个用水煮的好因为你说用炒的，基本上我还可以保留它的那个多酚，可是我水煮的话，可是如果你今天愿意的话，你汆烫完以后，内下一点汤，把它当开水喝掉，那也是好事，那也是好事，对。好，那另外就是我们知道之前很多人。为了要健康，就弄了绿拿铁，所以有一段时间那个什么生机饮食，或者是那个什么料理机卖得非常好。可是我又看到说有人讲说，你如果的抵抗力不好，或者你身体上本来就有一些病，那你如果用这种所谓的绿拿铁或者大量弄，你的身体反而会某些东西或者是某些的这个食材，你身体反而受不了，是吗？主要2个是跟肾功能有关，因为我们这些蔬菜很多是钾离子比较高，尤其是你像打成果汁。然后就是可能里面的电解质会就过高啦，身体你的肾脏可能不能负荷另外是卫生的问题，尤其现在天气热嘛，对不对？你有些生机，你真的吃生食真的除非你洗得很干净，要不然就是至少热水要烫过，不然的话，你是有些自己在老人家在处理或自己在处理的时候，他没有注重卫生，你反而很容易吃一吃变拉肚子。对，肠胃炎，这个我也是遇过，就是说他很认真打绿拿铁，但是因为处理的问题上反而是。肠胃炎就有点可惜，所以说大概是建议不要生食啦，不要生食比较好，当然就是还是要烫过煮熟会比较理想。所以刚刚讲，那么除了地瓜叶之外，你有没有建议别的说，哪些东西我就这样子，不管我就是快炒啦，用吹用这种方式，
它可以保留它最多的营养的？其实大部分的如果能像譬如说我们一些如果是以抗癌来说的话，我们就说十字花科都不错，就花椰菜啊，像芝麻叶啦这些都不错，然后小白菜啊这些其实蔬菜其实都不错。像我自己蛮喜欢吃那个青花笋。对，青花笋的就是刚长出来的。青花笋刚长出来的苗，其实它的抗癌成分最高。哦，对，尤其是尖尖的青花菜或花椰菜，有带花的。那其实刚冒出来的那一部分啊，尤其是苗或者是刚长出来的那一端，它其实它的营养价值最高。对，所以我自己是比较喜欢吃那一部分。我还没有听过这东西对啊，青花笋就是青花刚长或者花椰菜刚长出来那个，对，那个部分。其实我们的植物呢，它在生长的时候呢，它长出来的苗，它是为了生长，它所带有的，比如说我们讲说黄豆苗好了，绿豆苗好了，其实它要发芽要出来，它要破它的种子要出来的时候，它要带的很多的营养出来，对，它才能长大嘛，对，就是小树苗啊，所以那个时候它的营养价值比较高，所以我们都喜欢特别吃这个苗的部分啊，对啊，主要也是比较嫩啊，对，其实口感上也算好吃。对，所以说，我自己是比较喜欢吃这个啊。它研究也做出来，它的一些抗癌的成分也特别的高。因为有人讲说，这样的食物，它的这个维他命 E 的含量是最高的。E 高，但其他的也有，其他的氨基酸也高，氨基酸也高。对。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欢迎你斗内相挺，用一杯咖啡、一杯好茶的心意，支持团队制作更好的精彩内容。而你的超级留言，我都会认真看的。好，那您是这个肝胆肠胃的这个权威，就这样讲。所以有人讲说，肠子是第二个大脑，就是很多说你身体健不健康，其实跟你的肠至关重要。那我就要把我的肠给这个保护好。那可是我要把我的肠保护好，刚刚讲的，我要怎么做嘞？我要多喝水吗？甚至有人讲我要多吃益生菌吗？或者我该做什么事情，我才可以让我的肠子变得更健康嘞？肠子变健康，其实我们其实最怕是大肠癌啦，因为我们国人大概的大肠癌的比率很高，而且是全世界数一数二的。我们大概有时候只输韩国而已。对，以大肠癌的发生率，我们大概我们跟韩国大概全世界排名第一、第二。对，韩国大肠癌这么高？也高，他们也是烧肉啊，烧烤、它的烧烤很严重，很严重。对，那就是我们说烧烤就是致癌物质嘛。对，当然好吃啦，我也承认好吃，但是那个加工，除了加工之外，就是它高温烹煮啦。那就是尤其是烤焦了，他们其实，但是烤焦的有些人还喜欢烤焦更好吃啊，它就是致癌啊，对，就是容易大肠癌、大肠息肉。所以我每看到那个韩国食物呢，这样炸的不滋不滋，然后那个肥肉炸的像咕咕叫，我都觉得好可爱，不好甜美，好甜美。可是那个东西是致癌物。对啊，所以他们大肠癌第一名啊，他们发生率高啊。真的吗？对，他们发生率高，所以他们其实自己的国家也在检讨啦，他们在检讨说他们自己看怎么样可以改善。那如果是以营养价值来说的话，其实大肠癌跟钙离子跟维生素 D 有关，就是钙不足的人或维生素 D 不足的人呢，就比较容易得到大肠癌。对，所以这两个是特别啊，这个两个很多在牛奶里面有，或者是优酪乳里面有，优酪乳里面它有一些发酵的一些我们说天然的好菌嘛，对，里面它也有钙质，因为是牛奶来发酵的，所以它有钙质，所以喝牛奶啊，或者是吃发酵的这些优酪乳、优格，其实是保护肠子的一个方法。对。可是吃优格会有另外一个问题是，我要吃怎样的优格？有人讲我要吃希腊优格，或者我吃那个市面上优格。那有人讲说我买市面上的优格，它的糖分又太高了，所以它的营养价值也没那么高。那有人讲说，那你就在自己家要做吗？自己做。那我自己做，我做了2次我都失败了，那我该怎么办呢？我要怎么去选择那个优格呢？优格，因为它是不是希腊？因为我们这个比较微妙，我们其实有时候市面上卖的叫希腊式优格，还有叫希腊优格跟希腊式优格其实是不一样啊。里面法规上面有说，它怎样的人才叫做希腊式？那大概我们就一般就是无糖啦，跟的是原味，原味是有糖啊，我们就知道原味是有糖，那无糖才是真的无糖。哦，是啊，对，我们就看标示就知道原味时是有糖了哈，但是无糖才是真的无糖。我每次都买原味，我都觉得我已经无糖了，我是最安心的。没有，原味是有糖啊，真的原味，对，所以这个你可能还是注意一下，看一下标示。对，那当然如果政府能帮我们做好标示最好啦，很多先进国家其实都有，它一些 A、B、C、D 已经帮你做标好了。就对 yogurt 的这个标示，很多食物它就是告诉你说，它这个含糖，就像刚刚新加坡那个，对，这样其实像欧洲其实都已经做到，欧盟都已经做到了。对，那前一次你有吃 yogurt 吗？有时候会吃。那你怎么吃 yogurt？你怎么选？怎么选呐？我其实方便为主啦，对，方便为主，但是就尽量对啊，就是市面上能买到的，好就去买。
当然有一些生机有机店，它里面的优格它是一桶的对里面就真的没那么甜这适合吃比较多。对，就我基本上那我基本上也是买一桶一桶，后来觉得一桶一桶买，看起来比较安心，比较安心，对，比较安心。对，好，那现在有人讲说，那也有人鼓励说，那你就吃益生菌吧。你就说你如果肠胃你的肠胃健康，你就吃益生菌。可是我的头痛时刻又来了，每一种菌种都不一样，有的说是在治便秘的，有的是治胀气的，有的什么的。那我哪知道我吃这个东西有用？那我就这样试了，好像有用，可是过了一段时间，好像又没有什么用了。有可能，因为我们肠道的那个肠道菌的每个人的异常有点不太一样，就是说你缺的跟我缺的可能是不一样的，对，所以我们大家适合的益生菌是哪一种，可能会不太一样。当然最好是能够量身定做啦，就是说检验你缺哪一种再去补哪一种，这是最理想的。可以这样做。现在很多有朝这个方向去做，但还没有做到很成熟。但是这个很多生技业都在做这个就是帮你测粪便。帮你分析你的肠道菌有哪些问题，对，然后再提供相对应的产品。但是这些产品，我是觉得整体上来看还不够成熟，还要再几年的时间，它才能找到比较关键的可以改善健康的一些益生菌。但大致上这个方向我是同意的那有一个原则就是说，你真的要吃益生菌，大概至少要1个月啊。因为我们大部分的临床研究大概都至少你要1个月，要连续吃，对，连续吃，你不能说吃1个2个礼拜，就是发现没效就不吃了。那其实还是要长期吃一段时间，我们的肠道菌才能发挥可能的作用。另外的话，就除了吃益生菌之外，你的膳食纤维要补充要够多。因为你知道我们肠道菌你要长得好，它是需要食物的来源，对，它是吃素的，它是吃蔬菜的，它需要的是膳食纤维。就说你补益生菌，你补得很认真，可是你蔬菜水果都没在吃，它也就长不好啊。所以那就是大概就是功课做一半，所以你吃的益生菌大概维持1个月以上，然后再补充膳食纤维，它的效果才能发挥出来。所以膳食纤维就是你刚刚讲建议你们吃地瓜叶、吃青花菜、吃这些，刚刚讲吃这些东西吗？其实糙米五谷类就是其实你从白米改成糙米，膳食纤维就增加了。对，这是最容易做到的事情，所以其实能吃糙米还是比较适合啦。对像我自己有时候会混合，以前是大概一半一半吃，那现在大部分都改成糙米吃了。可是这个东西，我觉得医疗东西变成你好像过犹不及都不可以，因为有人讲说你吃素吃很多，那会让你的肠道油变少，你的排便又会变得比较不顺，所以你还要多吃一点油。那我到底该吃多少油？我要多吃多少肉？那我到这个配比到底该怎么办？刚才提到就是说，那其实你刚才提到点出一个，其实前阵子还有一个大型研究，英国的他发现吃素的人大肠癌的几率比较高。吃素的，这跟以往的那个研究做出来不太一样。他们其实那个研究不是要针对这个，他是发现说吃素的人他要减少胰脏癌的风险。我记得好像子宫体癌还是乳癌的风险也降低。但是他们意外的发现吃素的人大肠癌会增加。对，他是发现好像吃素的人里面他的钙质补充的不够多，他们可能有的人不太喝牛奶，或者是吃到一些维生素 D 含量高的食物，那可能它的油脂相对也比较少，所以说它会在食物上饮食的选择上有些盲点。那因为吃素的人有些真的他可能又是怕胆固醇高，他真的不太敢喝油啊，吃到一些油炸的东西，的确就容易便秘。这个其实真的也不行所以我自己的习惯大概就是说，你那些蔬菜，大家还是会撒一点橄榄油，甚至一些苦茶油，我自己会撒一点，然后我不会说真的都是烫青菜啦，完全只有水煮，我不会这样子。所以所有东西都是这样嘛，你过犹不及了，你最后就会出现一些毛病出来。好，那你后来你点到一个让我更 shock 的是，我们都觉得好吧，你现在我要健康，当然是饮食跟运动。对，那我的饮食刚刚讲过的，我要注意，我要多吃膳食纤维，然后我也不可以没有油脂，所以我偶尔要撒一点这个橄榄油，我也要补充这些油脂。特别是我们看到美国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它的这个健康的这个建议已经改变了，以前是油脂很糟糕，蛋白质很糟糕，现在也都把这个东西还给他们了。好，那我们当然健康吃的东西要做一些调整，要做一些均衡，要平衡。运动，现在讲说运动我总是要跑步吧，健康吧，可是现在一个报告就是说，马拉松选手对他的肠道的疾病反而比一般人还来得高。对，这个也是蛮特别的，就是去年2025年底，他是在美国临床肿瘤医学会的大会上面提出来的。因为我观察到，他是这个研究，我形容一下，就是说他是找100位就自认为很健康的人，而且是一个马拉松选手，不要说选手，因为他至少参加过5场马拉松，2场超跑，可以跑超跑的，对，2场至少要参加过2场，而且是年纪是35岁到50岁，年轻，大概就是年轻的人，中年年轻的人，
而且曾经有参加过记录，然后去做大肠镜，这100位去做大肠镜检查，结果发现呢41%有大肠息肉。然后15%的人有比较进行性息肉，就是比较大颗的息肉。我们这种进行性息肉就是有点像癌症前期癌症前期。那一般人呢、一般人的有这种进行性息肉，就是属于比较严重的息肉的，它的比例是1.5% 到2% 而已。他们是15%呢，所以说10倍，对，特别的高。所以就觉得说，哎，这个有问题，因为这个比例特别的高。那他们就想说，到底为什么这样子？原来他们推测是说，你在很剧烈的在运动的时候，有些人跑马拉松嘛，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在运动的时候呢，我们的血液它会流到四肢，到骨骼肌里面去，它最容易牺牲的是我们的肠胃道的血流，所以我们几乎有90%的血流在这个时候呢，它会移到别的地方去，所以那个地方是没有血的，没有血的就缺血。所以其实这个时候我们生理上也不太吃东西啦，对，因为其实就是我们的人体的设计就这样啊。当你在紧张有压力来的时候，我们肠道是不蠕动的，不蠕动，因为它是觉得说你要把专注力集中在脑部或者是在骨骼肌里面，因为要对抗这些可能是动物啊，早期是有老虎跑过来啊，所以你这时候肠道是没有血液的。那跑步跑完之后呢，它其实这段时间有一段时间是缺氧的啦，然后后来呢，它在休息的时候呢，血流再重新灌注的时候，它就是反反复复这个缺血再重新灌注，缺血血又流回来，这样子的黏膜其实比较容易受伤所以它比较容易病变，所以它长大肠息肉的几率反而比别人高。是有另外一个观点是认为是说，这些人他吃的饮食呢，其实他吃比较多超加工食品因为吃那个高能量的饮，或者是一些凝胶，甚至有些喝一些能量饮，或者是说迅速补充体力或一些氨基酸的食物，大部分还是加工的食品为居多。所以说这样子对你的肠道也是负担。所以他就提醒，就是说适当的运动，正常的运动当然是可以，可是这种比较剧烈的运动有它潜在的风险。那这个就让我又更困惑了，这什么叫做适当？因为讲我今天运动可能跟我减肥，我又不能太胖，那我因为肥胖所以我去运动，可是我又不能运动过度，运动过度对我的身体又会造成伤害。那像潜意识你的建议说，那我到底怎么去抓这个一般人？我觉得一般人也不会想跑马拉松，就一般人怎么去平衡你的健康、你的体重跟你的生活呢？对，我想这个大概就是一般我们国民的建议啦，就是说你可能也许1个小时啊，每周这样子看，那就心跳有达到那个次数啦。你达到心数就是可能130下啦，然后这样子运动至少持续30分钟，然后这样子，其实我是觉得现在的人反而是几乎都还没有运动啦。其实他比较问题倒不是说过量，那不是你的问题，当然不是的问题。你现在看到这个节目的时候，你不用担心过量不是你的问题，通常不是这个问题。对，能在运动，那当然是我们刚才提到就特别要注意。那有些人就是他反而就是他可能各种原因，他的关节不好或者膝盖不好。他反而就是一提到运动，他就有点排斥，他就觉得说，反正我也没办法去跑啊，没办法去走啊，他就真的是就不运动。这其实也是很可惜。我们刚才提到节目中提到说很多脂肪肝啊，或者是说我们就腹腔内，我们说我们大肠癌啊，这些都跟那个久坐没有运动有关。光是坐比较久的这件事情就是坐的比较久这件事情，就会容易得大肠癌啊。就一天下来，你坐的时间你可能超过8个小时以上，就容易得到大肠癌。因为我们这个久坐，我们知道我们大腿的肌肉其实也是会传递讯号跟我们的肠子、跟我们的大脑，所以你的久坐光是这件事情就会影响我们肠道的蠕动，所以起来活动一下，适度的运动，倒不见得一定是在很剧烈的运动，对我们的健康还是有帮助。好，那前一次我知道您对你的病人就是你如果不运动，好没有办法，那干嘛？你就呼吸，你说你就横膈膜呼吸，就是。你一个年纪大或者你的身体真的不好的人，你光是做横膈膜呼吸都有帮助吗？对，这个是因为有些人他常常这个是最适用的是在比较严重的胃食道逆流的人。我们严重胃食道逆流的人呢，我们在横膈膜上里面有一个括约肌，我们叫做贲门。贲门它常常有些人会比较容易松弛，可能因为太胖的关系，或者年轻的时候吃太快。吃太多，它整个松弛掉了。那松弛掉之后，它等于是形状改变呢，你要让它在恢复原来的张力，让它比较不容易胃酸逆流的话，比较好的运动就是横膈膜式呼吸，也是做我们的腹式呼吸，就是用肚子呼吸。用肚子呼吸，那这个其实有点技巧，还是要有人看啊，有人教。像有些人知道说这个观念，但是他做的
姿势不太正确，做不出来吗？做不太出，有些人做不太出来，有些人就是没办法腹式呼吸，有些人就是需要人家教，人家教说，因为他有时候怎么吸气都是把胸廓鼓起来，对，他就肚子说让他这样吸吐，他不晓得怎么样施力，对，那其实这样子的人，他相对的，他肚子也是比较没有肌肉，比较没有肌力的，他的确需要多练习。那这样子，如果你做一些横膈膜式呼吸的时候呢，至少对于你的胃食道逆流有帮助。然后另外呢，对于一些打嗝的症状有帮助哦。对，像有些人就不停的胃酸逆流，不停的打嗝，他光是放松心情，多做这些腹式呼吸的时候，他这个症状就可以停止。也就是我吸气的时候肚子挺出来，呼吸的时候肚子缩回去，光是这样子就有帮助。有帮助，因为我们的至少我们的横膈膜这个是我们的随意肌肉，我们是可以训练的，对，力量可以增加的。那这样包覆着我们中间的这个贲门的这些括约肌，它就会让它的张力它可以增加，可以减少。那当然，另外一个比较积极的作用就是说，你做这种腹式呼吸，你就开始在运动到你肚子的肌肉，那可以让我们的内脏脂肪减少，这个很重要。那你刚刚提到这腹式呼吸，那在腹式呼吸里面，我要每次要呼吸多久，或者说我要吸多久吐多久，然后我要做多少时间？因为你知道，我以前练过一个功法，那叫做朝阳功，你要吸10秒，对，吐10秒，对，再吸10秒，吸10秒你要憋住气，再吐10秒。那这个那是有一个时间的算法，那甚至有一个是吸4秒，停7秒，吐8秒，吸4秒，停7秒，吐8秒。那你们这个也有这样的技巧吗？差不多。你像一个提到最后的，我看那个新加坡的研究，它是吸4秒，吐8秒。吸4秒吐8秒啊，大概每天至少做个5分钟啊，就是每天可以做个3次。那其实它是一开始的时候，你可能是躺的时候练习，就躺的时候练习这个动作，然后比较习惯，其实坐的就可以。其实你在办公室或者是平常做的时候，其实我们这种腹式呼吸，你坐的也可以做，随时可以做，随时其实可以做，只是说提醒自己说，我可能要多练习一下肚子的肌肉，对，多叫吸气吐气这样子。因为你知道，在健身过程里面练习你的腹肌，它很妙，就是它是核心，它非常重要。可是练健力的人，他也不会特别去练你的腹肌，因为腹肌不是特别训练的。可是他如果说有腹肌，他核心非常强的人，他说你的排便、你的肠胃的蠕动都会比一般人来得更强，是吗？我觉得会耶，因为我们的内脏的话，我们说有内脏脂肪。那我们的亚洲人，尤其亚洲的女生哦，其实相同体重哦，我们的内脏脂肪就特别的多，就是很奇怪，就是喜欢胖在肚子。其实我们在路上我们看到很多年长的那个婆婆啊，或者是阿姨，她们其实肚子真的是比较大。对，那这个脂肪容易堆积在这边。那你在这个地方，因为脂肪堆积的话，你肠道的蠕动就会受限，因为被挤压嘛。对啊，如果你常常做一些腹部的运动的时候，我们肠道的蠕动会变好。对，变好之后，你排便排得顺畅之后呢，毒素就不会停留在你的肠道内，致癌的风险就会降低嘛。所以我们说多做一些肚子的运动，它本来就可以改善这些什么脂肪肝啊、胰脏癌啊、大肠癌。那潜意识下，你刚刚除了这个腹式呼吸之外，还有没有什么运动你会建议你的病人去做，然后去强化他的这个核心，强化他的腹肌嘞？其实我们看他的能做的一些运动啦，就是他自己平常他的手比较简单的，就是说如果年纪真的比较大的，我们可能就是让他至少在他的座位上，像有些人是便秘，长期便秘的问题，那当然很简单，就你至少卷腹嘛，自己用力，肚子可以，比如说把我们的2只膝盖往内卷，在睡觉的时候我们这样卷，然后摇摆。然后就让他肚子能够运动。那如果是站着的时候，你可以是上半身旋转，大概就是强调是说你的肚子大概用到力气。另外一个是按摩，如果你是肚子胀，我们就是要帮助蠕动嘛，那你自己可以按摩啊，按摩肚子其实还算容易做到，只是很多人不知道方向，就是你怎么按，方向是这样，对，是顺还是逆时针？对，它是如果我这样看过去的话，算是顺时针哦，顺时针，而且它是有顺序的，这个顺序，我们其实有个叫做I love you，ILU 的一个按摩方向。这 I 的话就是我们直的左边直的下去，那 L 就是这样 ，L 从这个右上角到左上角再下去，然后再一个 U 字形这样按下去。对，那从照这样的顺序去按呢，比较容易把气排出体外。对，那这样子的肠道蠕动会比较好。哦，那你也提到过说，在这个饮食的时候哦，现在也越来越多人重视到了，就说你不能太烫。你说你当然如果吃东西。你感觉到烫了，那就是不对了。那如果感觉到烫了不对了，那会在什么？就在你的食道，像不像很多食道癌，都是因为饮食太烫的原因嘛？对，高温的话其实会伤到我们的食道啊，这个黏膜，因为它
你说为什么不隐藏起口腔癌？其实口腔有时候在停留时间反而比较短。其实你真的在口腔停留时间，比如假设我们喝那个咖啡好了，刚冲泡好完之后，然后其实咖啡比较好，就是大概85°C 左右嘛。对对对。那如果是高温一点点，98度、170度，其实是温度太高了。对对。其实也不太适合。但有时候没办法选择，那有些人就是很想要赶快，就是趁热喝嘛。有人汤也是一样啊，喜欢趁热喝。那其实你嘴巴喝下去的时候，你嘴巴其实停留的时间比较短。因为你有时候好烫，它直接就 good 了，就喝下去了。其实但是它就直接让我们的食道受伤，是食道承受比较高的温度，那这样长期下来的话，比较容易食道病变、长癌症。对，所以在喝汤的时候，其实如果你的温度在嘴巴可以停留的话，那个温度才算合理的。对，就是你的嘴巴受得了，嘴受得了，那就是一个合理的温度。对，如果你的嘴巴太烫了，那是一个不合理的温度。对啊。那你刚刚讲的，我这个因为太烫的关系，我就赶快弄下去，会造食道。那很多也有胃食道逆流。那胃食道逆流现在也变成一个非常麻烦处理的问题。对，很多这个比例真的很高，门诊特别多。对，很多人都是有时候是半夜啦，晚上的时候逆流的几率很高。就是比如说他睡觉睡到一半就觉得胸口有点闷闷的，甚至他或者是有些人是白天讲话的时候讲一讲就开始会咳嗽，还会有点要呛到，或者喉咙有点卡卡的感觉，这个都跟胃食道逆流有关。你说原来很多人他的咳嗽久治不愈，都是搞不好是因为胃食道逆流。对，那像我有一些老师，或者平常常要讲话的，记者也会，就是说他可能就是他会有一个感觉，就是说他好像只要吃完饭之后就特别容易咳嗽。我会问他，我就说你咳嗽都什么时候发生？他说想一想，好像是吃完东西啊，水喝多一点，他就开始会咳嗽。对，就是说你吃东西比较多的时候，有些人又特别吃得快，这些食物呢，这些胃酸或者是胃里面的一些液体，它会逆流到咽喉它会诱发咳嗽。所以说有些人反而觉得吃饱的时候特别容易咳嗽。所以前阵我看到你这个提供的这资料，或者你过去的这个演说的，对不对？你有提到说胃食道逆流里面，我们都知道饭不要吃太快。刚刚讲你吃太快会造成你的胃食道逆流。你讲吃太快了，我的贲门会松弛，会造成你的胃食道逆流。你说水也不能喝太快，水不能喝太多，不能喝太多。对，很多就是睡觉前的时候，有时候喝水或喝饮料也是。就是你睡觉前之后，尤其是睡前因为它毕竟是液体嘛，对，当然大部分的水它是可以排得下去。那有一个方式就是说，如果你真的有胃食道逆流的时候，你喝一点少量的水是可以改善。喝多是有可能会造成胃酸逆流的可能，但是呢，喝少反而是帮助。对，所以有些人他比如说他很容易咳嗽，一直觉得喉咙卡卡的，那是他因为他胃酸常常逆流上来。它胃里面有个叫消化酶、胃蛋白酶，那这个本来是在胃里面分解食物的，但是它有可能跟着我们的胃酸一起逆流到咽喉，造成咽喉的一些感觉上异物感，就觉得刚刚就刚刚就觉得说对，他就觉得怪怪的。那这时候你喝一点水，少量的水，细记得就一两口，它可以把这些液体黏液带下去。对，那这可以缓解这个咽喉不舒服的症状。可是有人不是讲说，我一早起来先喝500cc 的水，再一口吞下去，会帮助我唤醒我身体的肠胃。可是对于胃食道逆流的人，这样不好。对，应该是说可能还是看严重程度啦。那比较严重的可能就不适合大多数的人，我觉得喝一堆早上起来喝个200cc、500cc 是可以的。就是喝水其实还是算是容易排下去的，容易消化掉的。好，那如果是这样的话，等于说。刚刚的这个所谓的横膈膜呼吸、喝水啦，就慢慢的是这样来去处理这个胃食道逆流。其实还有别的方法来处理吗？就胃食道逆流部分的话，大概饮食我们大部分就是咖啡啦、茶啦，这个当然就是真的是比较容易造成那个胃酸逆流的一些问题啦。那像另外有些人是他就是吃的食物比较有人就是喜欢吃什么果醋，他比较酸的食物就是醋，那或者是一些。柠檬汁啊，或者是说像就柳丁汁啊，这个就是属于柑橘类的水果，它还是比较酸性的物质，它是还是比较容易增加胃酸逆流的情况。对，那像什么，通常我们在临床上会建议说，如果你有吃什么番茄或者是一些薄荷类的东西，也是要避免。对，我有看一本书，就是说你怎么样去处理你的胃食道逆流。他就是说不要吃酸性的东西。对，那像我自己有一个切身的经验，就是以前都觉得我要喝醋嘛，喝苹果醋。可是苹果醋，我后来发现我苹果醋一定要稀释嘛。我后来发现我爱喝苹果醋，那我也喝不多，我就喝这么多，我每天喝。就我去做我的这个肠胃镜的时候，我的胃都是那种点状的溃疡。所以如果我喝了这些醋，我如果不稀释，那真的会造成你的胃溃疡的发生。
我觉得会耶，比较酸的食物，我觉得还是会耶。对，其实像我们像一季下来哈，其实什么时候最容易胃病？大概就是2、3月的时候，12月开始就会了。那2个原因，第一个就是天气冷尤其天气到冬天的时候特别容易胃溃疡，这是跟血液循环有关。冬天的，另外的话就是那时候橘子出来的季节。很多人在2、3月过年前的时候，橘子一出来的时候就吃很多橘子，但是开始胃痛，就是说对，有人橘子光吃多就开始胃痛，对啊，所以我觉得那些水果比较酸的，其实还是不太适合胃差的人吃啦。好，那前一次最后就是你还有提供一个，就是说你有一种不花钱的，就讲你就说包括晒太阳、睡觉、大笑，这个都可以改变我们的这个肝胆肠胃的这个健康吗？对，那这个大概从3个方面去讲啦。我们就先讲，就是先从，譬如说晒太阳，晒太阳其实为了维生素 D 啊，因为我们刚才提到说什么大肠癌啊，或者是它这是都是要靠晒太阳，这些大概都是可以预防啊。你多晒太阳，但是我们国人维生素 D 是少的哦。我们防晒有的做得很彻底哦，那尤其是年轻人哦，其实中老年人其实还好哦，防晒就是大家户外运动的还多，反而是比较中年的人、比较年轻的人他就一直在防晒，它维生素 D 是普遍不足，好，这是第一个，所以要晒太阳，就中午的时候还晒太阳。第二个的话，我们是说常常大笑，笑其实保持心情愉快，就是我们的压力其实会影响我们肠道菌的健康，压力有差，这差很多。我们讲它是说，譬如说我们常常说要吃地中海饮食，对，说比较有心血管疾病比较好，可以顾我们的肠道啊，地中海是很健康。可是研究发现说没有错，你吃地中海饮食的时候呢，你的肠道菌会比较健康。对，还有一个原因不是食物本身，而是吃食物的氛围。对，你发现这种希腊啦、意大利啦、南法啊，都是长桌，然后分食。对，然后大家吃的时候就是聊天，就是比较愉快嘛。那你咀嚼会比较充足，对，就是说如果你都吃用嘴巴有咀嚼过，唾液混合比较充足主要是聊天，心情好，对，那心情好的时候，我们营养吸收比较好，那我们肠道蠕动也会比较好，这个消化会比较好，对，因为为什么这样讲很重要？因为我们有时候我们国人有时候吃饭的时候大概都是很严肃。今天考试考得怎么样？今天又在忙什么？就赶快脱离饭桌，对吗？有很多的询问，对啊，所以那时候压力有时候造成你肠道的一些不管是胃啊、肠子的问题另外第3个是我们说有大笑啦，然后有是晒太阳，还有一个是睡觉，睡眠是对肝脏比较重要对，因为我们充足的睡眠的时候是养肝嘛，我们很多肝脏一些解毒啊、代谢，它是在半夜进行，它要在半夜恢复，就有点像重新开机一样。那我们身体的一些我们的抗癌的物质啊，或者是抗氧化啊、抗发炎的物质都是早晨最多。对，最多的原因是因为它半夜有充分的休息，所以你睡眠有充足的时候，比较不会得肝癌。研究有发现说，你睡眠都不足6个小时的话，这不足7个小时的话，肝癌的风险是增加，肝脏也比较容易发炎。是。好，那我们刚才一开始就提到说，以现在的这个所谓的检测设备，以现在的医疗，你现在如果你可以早期发现。很多的病症，包括癌症，它绝对不是绝症，它可以跟你这个和平相处很长的时间。重点是你自己要把你自己的底子先做好，跟刚刚前一次有讲的，你自己不要有三高，你不要有脂肪肝，你的这个身体的这个素质好的话，就可以让你面对你生活中非常非常多的困难。非常谢谢医师，谢谢宝杰哥，谢谢。非常谢谢您的留言，而您的留言我们都会来仔细的阅读。我们非常谢谢施娜77，你说谢谢我们的制作团队的精良内容，他小心意，我们也感受到你的心意，我们也会努力的来制作您喜欢的一个内容。那我们也非常的感谢这个是 Bo Dream Came True Bo。然后呢，你说谢谢我的用心访问，你谢谢洪医师认真教学有关肾的健康这个知识。现在对于这种健康医疗是我们在网络的部分非常认真要耕耘的一块。我们当然希望台湾未来是一个强壮的国家，台湾未来也是一个伟大而这个健康的国家。另外，我们也感谢了这个 QEB Jackie。那你说我们导正了台湾往正向的道路的无形力量，这就是我们努力的方向。因为我们相信说，走对方向，走正确的路，
比什么都还重要。那我们也非常谢谢这个 Albert 王，他说你深有同感，从大中小去观看事情，希望能够找到不同的产业来说说他们的成长趋势。我们知道现在台湾的整个产业趋势是呈现一个大爆发的状况，现在连韩国都非常的紧张，所以未来我们也会多报道这种产业趋势。我们希望大家共同来成长。另外就是非常谢谢林立清 D2S， 他说你现在看到了伊隆马斯克的打不败神话，现在台积电的50公里的强大供应链。我们现在也会针对这些国际趋势，而且在整个国际变化的当中，台湾我们到底扮演什么样的一个角色？然后，那我们也看到了，另外就是这个 Lovely 这个您提到的，就是说。感谢我们精辟的见解，把台湾的情势诠释得非常的清楚，这就是我们现在要努力的方向。因为台湾一直在往前走，台湾的往前走，我们要相信台湾。另外就是这个所谓的7-5里面，你特别就是感谢，我们也感受到您的这个对我们的肯定。我们真的非常谢谢。另外就是这个蓝静，您说谢谢我们制作优质的节目，他是一个退休人士，支持台湾。我们也希望整个台湾一起来进步。另外就是这个 Boy K， 然后呢，你说谢谢我们提供这个内容，然后您说您是政大传院的学生，那我们也非常谢谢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我们也会非常努力的来感谢您对我们的一个喜爱。另外就是 Kenny KH4TC， 那你说很久没有看到宋老师了，那就宋国成宋老师。那当然我们在两岸国际之间，我们也会多做这样的一个报道，甚至就是这个 Helen Pan。然后呢，你说谢谢明老师，明老师是我们非常重要的访问的来宾，未来他也会定期来上我们的节目。非常感谢你们这个喜欢我们也会非常认真，我们非常感谢，因为这么多人喜欢我，对我们来讲那是一种责任，那也是一种我们需要的这种所谓的使命，我们会好好的把这些工作做好，谢谢。